已经调整为一级警戒，直接八张社区恢复过去社区关怀据点的绿林舞蹈课程，这嘛是社区居民透过一顶公所的参与式预算计划投票争取来的。恢复上课的第一天，社区居民踊跃参加，挂嘴安又开安全距离，表示会当来社区运动跳舞，实在是有够好。两个挂过无做伙上课，参加绿林课程阿嬷拢提早来到活动中心，互相拍招呼开讲。为阿嬷甚至阁特别西装打扮才来。虽然已经两个挂过无来社区跳舞，但一道老式音乐一放出来，所有阿嬷拢会当马上跟着在走。今日心情真欢喜，哈，从八只跳舞就足欢喜啊！啊，无到厝拢无，啊，无到厝干那看电视尔，哦，啊，无创啥，咱那是到时候出老会的人讲，做创啥？啊，为了这跳舞看老夫啊，我到底老没看。啊，这两个月无跳舞了吗？老地主嘞，都买过日嘞，哎，啊，正好过日。有来这活动较好啊，运动较好啊。我这欧巴桑吼，拢足认真的啦，听到要跳舞拢欢喜到困袂去啦。是吼。啊，真的真的，啊，所以。很踊跃啦，啊！阮介跳马两年外吼，袂歹啊，真效果不错啦。这是八张社区透过公所举办的公民参与式预算计划，经过投票争取而来的绿林舞蹈课程，在遵守自觉防疫政策之下正式开课。因借这条经费来为社区长辈开课健身，八张里长是相当感谢公所用心。啊吼，咱这个做顶公所吼，有这个计划啊，这个做。全民公信的这个课啊，吼，啊会当讲安尼，照时间来实施，啊会当讲，吼，八张社区啊，有这机会来，来做这个工课啊，会当让咱八张的里面啊，大家先真正快乐，啊，搁会当生活较真注意安尼吼，啊，真多谢店长这个计划安尼，多谢。啊，为阮上基本开始啦，为阮那个进前，阮已经学十外手去啊，吼，为个基本动作开始搁学去，慢慢缓和，咧慢慢开始搁练起安尼啦。之前县长来嘛，讲我跳得真好啊，嘿，讲要参加我的，伊也替伊要参加，真诶啊，啊，所以等于，算阮一阵吼，这办得上好，啊，阮的理事长很用心啦，你顶嘛袂歹啦吼。恢复上课第一天，社区居民踊跃参加，戴上嘴罩，求开安全距离，大家用行动欢喜来表示，迎来社区运动跳舞实在有够好。记者跟我们差不多。